麻辣大龙虾，看这龙虾多大，一个一斤多。哦，看看，嗯，个个带黄。嗯，吃到嘴里就是那个新鲜的小龙虾的那个虾黄味儿。这个自己在家里面吃啊，来点啤酒。剥出来的这个虾肉超级大啊，看看，比我们家卖的那个特级虾尾还要大。嗯，